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们今天又和大家一起来玩折纸游戏啦。哎，是不是很奇怪呀？为什么我们面前会放一本书呢？我们打开来看看，看看这本书里是不是藏着什么秘密呢？哦，原来在这里有一只小猫书签。哇，好可爱的小猫呀！并且前面还有一个星星呢。这是一个小猫星星书签。如果我们在看书的时候一打开书，就有一个这么可爱的漂亮的书签来陪着我们，是不是看书就更有意思了呢？好吧，那我们今天就和大家一起来学习折这一只小猫书签。当然了，你们也可以折小狗、小蜗牛、小老虎，就看你们在上面来画什么了。在画画的部分呢，大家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力。我们现在先来教大家怎么来折这一个外形吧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准备一张正方形的彩纸。哎，我这里已经准备好了，并且我今天准备的这一张纸非常的漂亮呢，它是一个双面双色的。并且不只是双色，还有白色，还有橙色，还有绿色，应该是三种颜色，还有浅绿色，很多种颜色嘛。但是它的确是双面的，两边的花纹是不一样的。相信今天这张纸折出来呢，会更加的漂亮哦。好吧，准备好我们的正方形的彩纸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动手了。首先，我们给它进行一个对边的对折。沿着我们的边来进行一个对折，然后给它折出中间的折痕，然后打开，沿着我们刚刚中间折的这一个折痕呢，两边往中间继续对折，就像这样，一下，这边再来一次哦，两下，好，找到中间的折痕对折之后呢，我们再给它翻过来，翻到它的反面，这边是刚刚折完的，翻到它的另外一面，然后呢，沿着刚刚的中间的折痕给它翻出来，变成这个样子。反面也是同样，翻出来，然后还沿着中间来对折，那就变成了一样的样子。看，就是这样啦。折完这一步之后呢，我们两边是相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。那我们随便选取一边，从我们的这个角边上呢，给它往下折，就像这样。看，把这两边的三角呢，给它折出来。压一压边上的三角，这边也是同样，把边上的三角，折出来，压一压。压一压干嘛呢？干嘛就是为了折出这个折痕，然后压完之后给它打开，沿着我们刚刚的折痕给它收进去，就像这样，这边也同样收进去。好，收完之后呢，我看这边是这个样子，然后翻过来，翻到它的背面，然后往下折，这个绿色的这个小脑袋呢就出来了，但是我们这样给它往下折出了这样的一个折痕。好，折出这个折痕之后，我们就给它翻过来，我们把镜头往下打一点，大家看得更仔细啊。刚刚折完的这个角的部分呢，给它翻到后面，这时候呢，再沿着我们这个边，沿着我们的这边的边来给它往这边来进行对折，沿着这边的角来开始往这边对折。那在折之前，我们也可以先把上面的这个尖角给它折出来，折出来的话呢，我们对折的时候更好找到我们的参考点。好，把两边的尖角先折出来，然后往这边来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对齐的时候，这个尖角就不算在范围之内，因为我们刚刚为什么要折出尖角呢？折出尖角来对齐这一边，是这样子的啊。除了尖角之外的部分给它对齐，然后在我们的桌子上压出折痕，中间的折痕压一压。同样的，右边也是一样哦。尖角之外的对齐啊，这个尖角之外的，然后从这里地方给它对齐。然后呢，压一压，压出我们需要的折痕。好，压完之后呢，我们来再来，压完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看一看啊，打开来看一看。打开看一看，那这里呢就有一个折痕了，对不对？看到这中间有一个折痕吗？我们可以给它翻过来，沿着我们中间这个两边交叉点的折痕往上折，像这样，对齐啊，边也要对齐。对齐之后呢，我们也把中间的折痕给它
压出来。好，压完这个折痕之后呢，我们把两边的角给它收进去，就像这样，用力，这边用力，哎，好，这两边的角就收进去了。收进去之后呢，我们要给它打开。嘿，你没听错啊，打开之后干嘛？我们看看，哦，刚刚折完大的又折完小的，它就有两个折痕了，对不对？这时候翻过来，翻到这一面，沿着我们这一边往上折，沿着这一边往上，然后呢，把这两边沿着刚刚的这个折痕往里折，刚刚的大折痕往里折，看。这样它就进去了，哎，就变成了一个心形的形状了，是不是很像一个心呢？哎，好，那我们这时候呢，最后一步，哎，不是，是心形的最后一步啊。我们先翻到反面来看，哎，把这里边呢，这边上你看有这个角啊，沿着刚刚呢，我们的有一个折痕的角，把这个折痕的角呢往里收，这样呢，整个心形会更结实，并且呢，还有一个往外的一个斜度，让它呢跟后面的隔开，看起来会更加的立体一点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我们这里还，看看这个地方，它有一个这个心的啊，就是这个心的这个角的部分，我们还要做一个处理，可以把上面做一个折痕，然后边上呢做一个折痕。可以给它翻开来做啊，然后再把上面的角呢给它往下折，来看细一点，是这样的，这边一个折痕，这边一个折痕，然后把边上的角呢往里折，然后这样再过来，哎，感觉这样就更像一个心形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边也是同样，可以翻过来，先翻过来啊，然后呢上面一个三角形的折痕，然后边上一个翻过来的三角形，然后呢再给它这个斜角给它折进来一点，变成一个心形的样子，哎，这样呢就可以了。这样呢是不是更像我们的一个心形，比我们之前的那个尖尖角的心形要更漂亮一点了啊？就是我们改良版的星。好，改良版的星之后呢，那剩下最后一步，同样的，我们的里边的这个角还是要给它收进去，因为刚刚打开的时候又给它打开了。好，那这样呢，我们这整个步骤才算是完成了，这个星的部分呢也就完成了。好。这个新的部分完成之后，我们现在再来处理上面这个可爱的小宠物的形状。那我们现在先打开这上面这个尖角的部分啊，不是打开，是折上我们这个尖角的部分，先把两边的三角形给它对着里边折，哎，折完以后我们发现是这样子的，折完之后呢给它打开，我们需要折痕啊，然后翻到它的反面，刚刚我们一直在新的正面，现在翻到反面，同样的这边我们也发现也有一个三角形，那我们这时候需要也给它打折出一个三角的折痕，干什么呢？一会儿就知道了啊。我们需要这些折痕来做一个造型，可以说是造型嘛，其实是为了方便我们后面的折叠啊。哎，这边呢也给它折出一个三角，好，折出这两个三角，同样的给它翻回来，这时候呢我们再翻到正面，把它打开，看这上面是这样一个形状，对不对？这时候我们需要把它收进去，就像这样给它这边收进去，这边呢弄出一个三角的形状来，把这边往里收，沿着我们刚刚的折痕啊，一边往里收，就像这样，哎，有啦，应该是把前面的往里收啊，把前面的往里收，然后呢这边多出一个角的形状，看，有了啊，这样子，哎，慢一点啊，往后沿着刚刚的折痕把它给它收过去，看，哎，这样我们就有两个角的形状了。你们的角折出来了吗？折出来的话呢，那就 OK 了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再给它翻到反面啊，翻到反面，然后沿着刚刚的这个啊，沿着刚刚的这边的角的，沿着刚刚这个后边的角啊，前面的你看这里是收进去的，看看折完之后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个样子的，然后我们再翻过来折到它后面的角，哎，然后把两边呢往下折，就像这样，哎，往下折，折完以后呢，这边呢再往下折，这边往再往下折，这边再往下折啊，看看是这样，前面是一个小角啊，是一个小耳朵，这不是角，这是耳朵，是我们小宠物的耳朵，两边沿着里边折，它是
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最后呢，这个边呢就给它折进来就 OK 了。下面的不用管它，只把上面的一层给它折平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现在翻到正面来看看，这个就是小耳朵。好，给它拿平，那我们的一个小宠物呢就完成了。那这个小宠物上面呢，你想给它折出什么颜色来都是可以的咯。啊，不是折出什么，是给它画上什么样的眼睛啊，嘴巴呀，胡须都是可以的。哎，感觉像是两个叠在一块。其实我们这一张颜色呢选的特别有意思，因为它是一张纸的两面。如果你们也想折出这样两种感觉的话，就选一张有两面的纸，照着我们这个流程来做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双色的一个宠物书签，前面是星，后面是小宠物，是不是还蛮可爱的呢？那我们画上眼睛就可以了。感觉这一个比我们之前那个尖尖的角的好像要更可爱一点，对不对？那一个尖角的感觉有点太锋利了啊，边上的角这个呢比较圆一点，就更加的可爱了。好，那我们给它画上眼睛吧。这个画画不是我擅长的事情，我们稍稍的画一画啊，也画这个小猫咪吧，画上一个，画上一个眼睛，然后再画上一个嘴巴，还有胡须。好，我们简单的用彩笔来画一画，还不错嘛，还挺像一只小猫的，看着有点像加菲猫，胖胖的感觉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折纸游戏也完成了，做了一个。